你的病是命运的绳索，吸住了你和我。五年了，你还真是一点都没变。这一次又是为了什么？钱？居然连有妇之夫都不放过，还是说为了得到你想要得到的？什么人都可以，就像当年骗我一样。妈咪，你今天是不是很辛苦呀？你是小超人，妈咪是大超人，所以妈咪不觉得辛苦。好了，你该睡觉了。妈咪晚安。全全晚安。什么？给你。谢谢。你长得好漂亮。你也很可爱。谢谢。又是你。又见面了。你结婚了吗？你说什么？你结婚了吗？没有啊。那你有女朋友吗？没有。太好了，那你能当我爸爸吗？小朋友，你的爸爸妈妈呢？你要是愿意，你就是我爸爸呀。我跟你说，爸爸不能随便乱叫的啊。跑哪儿去了？我找你半天了，我生气了啊！你别生气嘛，生气容易长皱纹，就不美了。哎呀，谁教你的这套？哎，怎么还陷害我呢？啊！你们两个是不是一伙？我说怎么你们两个一个都找不到呢？再快点，再快点！慢点！你干嘛大惊小怪的？我开车呢。驾驶证啊你！你不能抱我腿，你抱我腿我怎么开啊？又是你。干嘛打我？因为你欺负我周爸爸，你是坏人。你果然是敏慧的儿子啊，说话就会惹人生气。你为什么说我妈咪？不许说我妈咪不好。你再打我一下试试。我的妈咪，我来守护，动感光波。替你爸爸妈妈教训一下你。带了吧，还不投降？你们大人哄小孩子的时候能不能用心一点，谎话都没有新鲜一点的。叔叔问你，你生日是哪天你还记得吗？我的生日啊，全全，新总真巧啊，我们不打扰你了，走，全全。孩子生日是哪天？